寒流伴随辐射冷却效应影响，今天清晨的平地最低温出现在新竹峨眉只有 3.4 度，而南横公路海拔2000公尺以上路段，因为连日入夜之后低温都下探零度左右，边坡瀑布冻出了美丽的冰晶画面。公路总局提醒用路人也要小心路面湿滑。山壁上原本一整片瀑布仅剩下细微水流，其余冻成冰柱，在阳光照射下银白色冰晶闪闪发光，让用路人直呼太有耶诞节气氛。这是南横公路快古道向阳路段，因连日夜间低温下探零度，就连山路边坡植物上也出现水珠结冻状况，形成难得一见的特殊景象。我上山有道路结冰的状况，公路总局这边会临时启动我们道路的封闭来清除路面的结冰状况。入冬最强寒流伴随辐射冷却，南投中寮清晨出现 3.3 度低温，写下今年以来全台新低纪录。云林也测得 3.5 度低温，台北市 8.3 度，都是入冬以来当地最低温。星期一、星期二都是一个逐步回暖的一个天气，那到了星期三开始，下一波东北季风会到达我们台湾附近，所以北部的温度会稍微的再下降一点点。26号白天起，寒流逐渐减弱，气温回升。不过28号起又有东北季风报道，影响将持续到跨年夜。北部地区低温15度左右，伴随水汽，云量也会增多。观赏新年第一道曙光，中南部地区机会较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